你干嘛的？我看这有一个洞。你看，那正好你下回有人过来，你看那一个洞大一个洞，你看。我讲的是你横穿马路这件事情。不是，那你那个洞你不围上，人家过去了，那你没围上。你搁那讲的通啊？我就不相信。那我给你下跪哈，什么叫认错态度？又来一个下跪。我讲假如你下跪哈，我还不跟你下跪了。我讲让你给我下跪了。你讲又来一个下跪的。我再给你讲一遍，这个牌子上面写的什么？机动车掉头处禁止行人非机动车通行，可听见了？你看见吗？为啥不怕我们？为啥不就不走了吗？我为什么请个走？多少年前我走过的。那时候你们为什么在这拦着？那你们在那，你们资格登记不拿来？我再给你讲一遍。对啊，当时都过来看的你。请我讲一遍，请我讲一遍。你来逮，我现在逮了。我再给你讲一遍。你们有责任，你们叫你们之前有看人都看的，昨天人都走不走了。不管我们在还是不在，法律法规它一直都在。自己的问题自己去克服去改，而不是让你去找这些理由，这也不是理由。你的安全是你自己最根本的保障，下次注意好吧，大姐。好，一二三四五，今日在湖北宜昌，这名女学员考驾照，为了顺利通过考试，一边操作一边碎碎念的背对应的流程，注意看副驾的安全员，要憋出内伤了。还有在车上尴尬的事情，近日上海一名女子坐出租车的时候，我去，我雨都不报了，搞得人家师傅一身。就我那雨都不报了，就上出租车，都一上车然后爆掉了。我给他洗车费他不要呀，我一塞给他。我去，我雨都不报了，搞得人家师傅一身。哦哟，这是爆款的羽绒服吗？这个司机师傅大概会跟别个洋盘的说：“你信不信？我今天拉了一只大白鹅。”说到大白鹅，这就来给你们看一个重庆男子养了六年的大鹅，准备杀的时候，大鹅伤伤心心的哭了，地都打湿了。哎呀，他晓得要这杀了，还哭哦。算了，我不杀了。真的在哭啊？看嘛，真的在哭啊！我跟你说，你看嘛嘞，哎呀，他晓得要这杀了，还哭哦。算了，我不杀了。真的在哭啊？好，不杀了，好吧，真的哭啊。来嘛，大家昨天看的那个，我看嘛，跟你说没杀嘛，哈，哎呀。不杀你了，你看嘛，你昨天晚上跑了好危险了，是吧？你跑去出去不回来的话，别在那里杀了是吧？嗯，你不要跑，真的不要。